哎呀，烤鸭腿呀，今天太好闹了。哎呀，今天来个朋友，烤个羊腿。兄弟，瞧我干些，乱动。大家说说，我们家今天谁来呀？嘿。好了，就剩下你。走，烤羊腿了，现在可以割。哎呦，好了，推进去。快点找吧。哟。哎，这样1个小时就好了。羊腿现在烤好了，刚刚现在是准备羊腿麻出来了。这个颜色，这个材料，它尽量好。还有冒油了。哇，羊腿好了，这么快？热乎的啊，热乎的。还待会儿。哇，好吃好吃。这味道还是，这味道出来了。而且这个带味的这个好吃。绝了！看看这个，这面是对的，下去了。好的。哥哥吃的越来越香了。哎，是，是吧？吃好了，这就敢吃。来点肥的。肥的。今天可吃好了，感谢哥哥的热情的款待。哎，那吃好了，还有了啊，还有啊！哎，必须得让你们看这个。是我们的羊杂自己做的那心个肝肉，就是。
真好。好吃，不瘦。这都出来了。喝点这个慢点吧。行，这个也不属于酒，不属于事情，冲破牛奶。来，跟这个来一锅。来，快啊！来，行，来，那我们就出发了。那我们就出发了。真走了啊？真走了？不是那个，你早没事做饭吗？哎，不是，现在吃不了啊。，现在这个天也晚了啊，怕那个天黑了就路不好走。哎，还怕路上有狼子。哦。改天过去吧。再过去啊，去我们那个啊，去肯定去，肯定去。然后你们一会儿有时间过来不一样好的啊？啊，好嘞，打电话。哎，好，来了啊，再见。哎。